如果你有留意的话，我早前接受了一个秘密任务，就是受到某知名发展商的邀请，坐私人飞机去参观一个绝密楼盘。飞去哪里呢？我到现在都还没说得，不过告诉你，是加拿大四大城市之一，不是温哥华，不是多伦多，不是 Montreal， 狮子头呀，狮子头。在狮子头这个城市的最 prime 的 location 就是它的 downtown area， 即需要温哥华楼价一半的价钱，580到650蚊一尺，而收到同样的租金，一房2200到2400蚊，两房收紧3000到3200蚊，还有极高的升值潜力。买家不需要给过户税，不需要给 PTT， 海外买家不需要给海外买家税。现在你们只需要10%的首期，就可以锁定这个城市的未来。这么正的 project， 7月5号准时为你公布。记得 subscribe， 保证自己可以拿到这个绝密楼盘第一手的 information， 同埋记得 PM 我们的联络方式，因为很多东西在 YouTube 那里不可以讲，我亲口跟你们讲。7月5号准时为你揭开这个神秘的面纱。